跑者日历。Hello， 大家好，欢迎大家收听本期的跑者日历，我是刚跑完鸟取马拉松，又来泡温泉的佳宁。大家好，我是来了日本3次，从来没见过日本晴天的老纪。这期节目就由我跟老纪给大家倾情奉献，太倾情了。因为刚刚跑完了在日本的一个被我称为鸟不拉屎的地方办的一场小型的马拉松比赛，那就趁着热乎劲儿跟大家一起分享一下。好像好久没有分享自己参加的比赛了，这个我觉得好像还有点代表性，就跟大家一起聊一聊。因为单口有点复杂，所以就拉老纪来当一下捧哏。是啊，让你捧你就捧是吧？哎，不开玩笑，去你的吧。所以其实为啥来参加鸟取马拉松呢？为啥？你真捧啊！不是，我真不知道为啥了。现在原来好像还知道点，现在不知道了。其实名义上可能是说要陪你过生日啊，陪老纪过生日，因为老纪的生日刚好是我们在日本的这段期间嘛。但实际上是有一个小小的原因，肯定不是完全的原因啊，是背后的原因，就是因为我去年就想报首尔马拉松。为什么呀？那地儿有什么可跑的呀？因为首尔马拉松据说特别平坦。今天我又听到一种说法。就是我们录制的当天，我又听到一种说法，说是首尔马拉松，每当你快要跑崩的时候，它就会有一个下坡等着你。所以它是一个非常容易 PB 的赛道。当然，这期节目播出的时候，关于首尔马拉松的分享，应该在周3的 PB 计划已经分享过了。所以大家可以去听 PB 计划那期的节目。那这期我们主要还是讲鸟取马拉松。行，咱们不跑题。你没事，你可以跑题。你想跑什么？我想问说，咱们也去过首尔，我确实印象里边首尔挺平坦的。对，是的。所以我为什么要选鸟取呢？在一个不仅是鸟不拉屎，甚至可能都没几个人听说过的地方，跑一个这么小众的马拉松，其实就是想把这个周末稍微填一填嘛。因为3月、4月其实大概率是赛季，而且我去年计划3月份想找一场赛事 PB，就选了这么一个赛道。事实证明，大家千万不要选自己不熟悉或者很难找到资料的赛事。其实赛前我也去想搜一搜，到底鸟取马拉松是一个什么样的比赛，但是没有得到特别明确的或者说具体的关于这个比赛是什么样的一个消息。就是小红书上搜了嘛，搜完之后他说这个赛道的爬升大部分集中在中后段。我当时想中后段爬升，我其实有一点点打鼓。但是后来因为我也没有 PB 的需求了，所以它即使有爬升，对我来说，我好像脑子里想的是我也不 care 了，到了再说呗，兵来将挡，水来土掩。后来来了之后发现，其实可能爬升是一个问题，除了爬升之外还有别的问题。是待会儿说还是现在说呀？可以现在说。你说说什么问题？就是刚才老纪讲的那个问题，就是他3次来日本都没有遇到晴天，那这次可能比没遇到晴天更甚一点。就是几乎都是雨天。对，凄风冷雨嘛，这是我对日本唯一的印象。凄风冷雨非常符合日本。同志们，没见过樱花，没见过晴天，没见过苔藓，见过一点点没见过红叶，就是凄风冷雨。但是说实话，搞得我想以后我都不带你来日本跑马拉松了，因为不光日本，你想想2010几年18年的伦敦，你再想想2019年的西安，哪次不是凄风冷雨？对，还真是我站着。对，老纪陪我来参加的马拉松比赛没有一场是轻松跟容易的。19年的日本东京马拉松，当时也是遭遇了可能东京这些年办赛历史上非常冷的一个天气。然后这次来鸟取呢，其实事先就收到了它可能会降温的这个天气预报，但是没想到会这么夸张，就是真的溜溜的下了，就今天一天吧，下了一整天的雨。知足了，北京下了一整天的雪。对，可能相比之下你更喜欢看雪啊。那肯定的呀。但实际上我们在去鸟取的路上也看到了飘雪，还挺漂亮的，挺美的是吧？3秒钟看见了，又3秒钟又看见了，因为过隧道。你还在睡觉。但是确实也挺漂亮的那个景。以后请叫我家属圈的雨神，然后助威团的萧敬腾。
对，你确实比我这个太阳神更牛一点。这个不仅是下雨天冷，还有一个问题是温度特别低，差不多是3度到8度的样子，但实际上由于下雨，你的体感可能还要比这个温度再低一点。我看了一下起跑的时候，它显示的温度是5度，这就是我在这个比赛里边的天气。就提前跟大家说了。确实是我这边你是起跑的时候看了，我是出门的时候大概是11点左右去找你吧。然后呢手都已经冻得不行了，我想看看温度到没到冰点左右啊，我一看8度，我说这跟我感受的真不一样。对，然后其实鸟取这个地方，刚才说鸟不拉屎嘛，它其实抵达还可以。就我刚定了要来鸟取的时候，也有跟日本的朋友去咨询，他说大部分都是从东京直接坐飞机到鸟取，基本上耗时是1小时20分钟左右吧。就是东京有飞机？对，有飞机可以到鸟取。然后另外一个呢，就是我们目前选择的这种方式，就是从大阪直接坐火车来。日本的这个铁路系统嘛，也还比较发达。对，但是实在是这个票务系统太过繁杂，导致根本就搞不明白。比如说我们俩买了那个关西周游券，5日的。对，但是它需要你买了票之后再去机器上兑换成票应该说你买了这个周游券之后要去机器上兑换成票。然后呢，有些火车或者列车你还要再去机器或者人工再兑换所谓的这个指定席就座位票。对，座位票就非常的复杂，以至于说我俩逞个能，或者说我逞了个能，非要在机器上兑换，最后明明是可以1趟直达的，变成了3趟车倒2次，特别费劲。所以这里边还是建议大家到人工柜台，然后给这个柜员去出示 Google 地图的车次，然后让他去帮你搞定。这样的话会省点事儿，但是稍微会费一点点时间。不过这个你这叫什么？那个磨刀不误砍柴工。没错，咱们呢倒是没等人工费那时间，结果中间有一趟车晚点了5分钟。结果我们到鸟取的时间就晚了，得有2个小时吧。因为你下一趟车之间，它不是像国内的公交车5分钟一趟3分钟一趟。它可能得等个1-2个小时一趟。对，1小时。不过我们也不亏，这样的话我们就又留出了大概2个多小时时间在姬路城逛了一下。但是鸟取的沙丘就没来得及去嘛，这是鸟取最著名的景点，这个地方可以放在跑出去玩说。好的，那还玩什么呀？那没玩。然后再一个就是住宿的问题嘛。很遗憾的是我订酒店订的比较晚，所以我想订的鸟取车站附近的这些个酒店几乎都没有房了。最后订了一间在应该是鸟取站南口出来的叫 Super Hotel， 应该是个连锁。那这个酒店是一个3星酒店，但实际上来说它怎么说呢，就是个快捷的程度吧。主要是房间小。对，房间小，另外就是它还蛮贵的。我当时在 Booking 上查的话，它大概要1800多，但是我后来就去携程预定了，价格就变成了1100，不到1200。所以大家预定的时候还是要多平台去比价。那住在鸟取站的主要原因是因为组委会是有摆渡车可以把大家从鸟取站直接送到起点的。那所以当时我就想订鸟取站。那事实上还有一个更有意思的事，就是前一天晚上，比赛的前一天晚上，我跟老纪2个人去吃烤肉，我就随手一查附近的酒店，发现那天晚上还有房，而且价格只要300-400块钱人民币。你看看。就在鸟取车站附近。所以可能相对来说，这种赛前的热门时间，就是大家都想早订嘛，也许这个酒店的价格还不是最优惠的。对，但这个险说实话也不一定谁都感冒。只不过我自己碰巧查到了，也算是一个 tips 吧。如果未来有人要来跑鸟取的话，这个可能是一个稍微有一点点风险的选择。对，说完了怎么抵达和住宿问题，那咱们就说回这个比赛吧。好，这个比赛挺有意思的。这个比赛的参赛包不像其他的比赛说你要去什么博览会呀或者马博会呀去领取，一般都是提前个2-3天或者提前1天你去领。比如说周日比赛，你可能周6去，周5去，周4去领。但这个比赛他对外籍的参赛者说的是比赛当天早上 check in， 也就是说比赛当天早上你可以领这个参赛包。这个也是我挺奇怪的，我都你是礼拜天跑步，对吧？你礼拜6的晚上，咱们都吃完饭9-10点钟了吧？好像也没那么晚，大概齐吧。
然后我忽然意识到，我怎么觉得每次跟你跑，你都得前一天下午的时候去领悟呢？这次怎么没这环节了？所以我还想问你，我说是不是你没买那个参赛包，就直接跑就行了？但其实不是了啊，它的这个 check-in time 挺有意思的，是比赛日早上你可以去领。其实我觉得这样也很好。就对于可能游客来讲，他也不一定非得，尤其是这种小规模的比赛，他也不一定非得想去逛他这个比赛的所谓的博览会，有更多的时间在本地游玩是更好的。是，那就省了这个时间。哎，反正这个还蛮少见的。这次就是我去之前非常打鼓，但是到了之后发现非常好。他唯一给海外的参赛者发的是一个参赛指南，还有一个是坐巴士的凭证，其实就是你的参赛号。所以我第二天早上起来坐百度巴士的时候，他是直接拿我那张 PDF 看了一眼，然后就放我上车了。而且我发现他这个比赛的摆渡车非常好，就如果你是家属的话，你是可以跟着一块上车过去的，他会也帮你摆渡过去。如果你想去起点的话，咱们这都不知道，要知道我真就跟你去看看那个沙丘了。对，因为鸟取马拉松再次它也是个景点。对，因为鸟取马拉松的起点就是在鸟取最著名的沙丘。我那个喜欢日本的朋友们，我说的再次是针对我个人来说，你们想想这个天气，想想这个月份，它再次它也是个景点。主要还是说气温嘛，确实这个从早上在酒店吃了一个早餐之后出来等这个摆渡巴士，那个雨就一直在下，而且越下越大，越下越大。我最开始还没有把我买的那一次性雨衣拿出来，我还靠着我的这个棉服在升扛。结果也就过了3分钟吧，我就发现我这个棉服可能快扛不住了，我就赶紧把雨衣打开套在棉服外面了。就雨大概有这么大，而且真的还蛮冷的。是，说到这儿，其实我想吐槽一下日本酒店的早餐。我来了日本的次数也不算太少了，我住的正规酒店的早餐，我现在基本上都不订了，就是因为我好像吃过1-2次之后，发觉它确实不太好吃，就是或者说种类非常少。对，我感觉日本的早餐好像有很多时候跟午餐对于中国人来说没什么区别，拿一碗米饭配点汤，这一般咱们中国不太会选择在这个，当然可能不同的地区啊，在我们这儿不太会选择用这种方式去做早餐。对，感觉好像中国人不太适合，或者说我们这种人不太适合吃日本的这种早餐。但我今天早上还是勉强的吃了一口咖喱饭。因为我觉得咖喱饭还比较容易入口，就是早上稍微有点油的感觉。后来回酒店回房间之后又吃了一碗泡面，半碗泡面吧。半碗泡面，还是有点用的，是吧？毕竟他比赛是9点才起跑，还蛮晚的。然后他的摆渡巴士是从6点半开始，一直到7点25都有。我基本上坐到7点18左右上的车，然后7点40基本上就已经到了起点。多冷啊，在那待1个多小时。但是这点就蛮好的，它起点蛮好的，它起点是有更衣室所以你可以在更衣室里边待着，然后当更衣室它是一个封闭的一个那种帐篷。对，某种程度上来说它就不会那么冷了嘛。所以我基本上是在到了起点第一件事先去领参赛包，领完参赛包就到更衣室里边一直待到了差不多8点20我才出来，因为8点25是截止存包的时间。所以总体来讲我觉得冷我真的是没感受到，而且我在更衣室里面直接就把衣服脱到只剩下短裤，就剩下我这个比赛穿的短裤以及皮肤风衣了，我就觉得OK 没问题，没有特别冷。但是因为下雨我不敢保证出到外面之后被雨浇了是什么感觉。所以就一直待在更衣室，待到存包的最后期限才出去的。他这个参赛包，说起参赛包其实我觉得还有一个有意思的事儿，就是一般像国内的比赛参赛包里边它一般会给你放1张号码布但是这个比赛是2张号码布，而且它要求你前胸1张后背1张很职业吗？反正国家队的比赛都是这么贴。对，精英选手都是这么贴的，好像感觉每个人都是精英的这种待遇似的。不过据说是也没有什么据说，我跟朋友聊天他说也许是为了让一些他们这个比赛会请了一些所谓的名人作为应援选手来参赛，而且有一些是那种奥运选手跑得特别快的。反正我在比赛里遇见了2-3个就是背后是写着名字的，不是像我们号码是大字名字是小字有几个是名字是大字背后贴的，前胸应该是也是一样的，然后他们从后面跑过来11个下大家没有11个下铺他就在给大家加油也保不齐是为了让大家能够看到不管是从前还是从后都看到大家的这个名字跟号码，能够更好的应援吧。所以这个2张号码布这个传统，我说实话我是没有经历过的，好像以前国内也有这种2张号码布的时候。
那我不知道，这肯定对这个我也不是很清楚。然后他这个参赛包里除了号码布之外，还发了一件 T 恤，这个 T 恤也救了我的命，因为我其实没有带除了比赛这身衣服以外其他干燥的 T 恤，就是内搭我只有一个棉袄。如果按照今天的这个天气一直在下雨，回到终点如果我没有这件 T 恤的话，我穿衣服就会很奇怪，就我只能湿着衣服，然后外面再套那个干的棉袄，听着就冷。对，所以这件 T 恤特别有用。另外它里边还有一个计时芯片，这次这个计时芯片我再一次犯了和当年神户马拉松一样的错误。当然当时神户马拉松我是把它贴在这个号码布上的计时芯片给绞下来了。当时我就想给它弄鞋上或者怎么样，后来才发现人家号码布上写着不用接，比赛结束之后接了还给人家。那这次我干的一个蠢事儿是什么呢？它其实是里边给了2个扎带，那个扎带就可以直接通过扎带你把那个计时芯片穿到鞋上，然后给它拧紧就行了。但是我呢，我没看见扎带，我也没看见里边那张说明书，就直接把我的鞋带解开，然后把芯片穿到我的鞋带上。然后等我看到那张就是那张纸的时候，我才发现我弄错了，因为它应该是比赛结束之后要回收这个芯片。如果我像我那样把它绑到鞋带上的话，到了终点我那个解开非常复杂。但是如果你用扎带的话，他们只要剪开或者直接拧开那个芯片就可以拿下来了。那等于刚才你在那个回来的时候，一堆人给你解鞋带。对，没有，我看见了，所以我就把那个又从鞋带上拆下来了，拆下来就用扎带绑上了。这个待会儿我还会讲，我觉得这个就是非常非常好有意思的一个细节。这个细节我要现在讲吗？都行，我是愿意听的。就是终点的时候，人家那些帮你回收计时芯片的小姑娘们都是蹲下帮你去解鞋带的，就知道你跑完马拉松之后应该是腿脚不是特别利索，就自己解很麻烦。他们是派了几个人就站在那儿，然后看见人过来之后一个一个帮你解。日本人在这个方面上绝对没得黑的，真的这个服务绝对是无微不至。对，我觉得真的是特别好。那就说回起点吧。刚才不是说了那个更衣室嘛？那更衣室稍微可能不是那么大，因为很多人都在里面取暖呀、换衣服啊。对，在里面待着嘛。所以稍微有一点点拥挤，但是基本上总体来讲是秩序井然的。而且每个我感觉更衣的人，他们都把自己的东西管理得非常好，地下一点垃圾都没有。就这个是有点让人羡慕的。真的是非常有秩序。然后再一个，出了更衣室之后就是厕所嘛，厕所也是大家比较关心的一个问题。我觉得它有一点特别好，它把男女厕所分开了。这个怎么说呀？就是因为女生上厕所可能时间会比较长一点。那这样如果大家都混着排的话，可能这个时间会非常的长。所以他把男女厕所分开，女生有单独的一个部分上厕所，男生有自己的部分上厕所。我这次我理解了，你的意思是说别的马拉松都是比如说他那个厕所是不分男女的，谁进去一个人你就是拿他进去，然后下一个女的然后再进去那种的。对，所以我觉得这个还挺好的。至少我看到了久违的女生不怎么排队，男生排大队的情况。那是不是数量也会有不同？男生少女生多那种？没有，应该是男生的多，因为本身参赛的女生也不会太多。所以这个就很有意思。我说实话，我上完厕所出来，我看见男生都在排队，我心里有一种爽感。上一次看着这个是不是2016年欧洲杯？但是这个设计我挺喜欢的。然后衣服存好之后回来，我就想去喝点水嘛。它起点有专门的地方给大家提供补给，有水，有能量饮料，最夸张的是有糖蒜。就仿佛你要去吃火锅，你知道吗？北京火锅铜锅涮肉给你准备了糖蒜。然后我看好多人都在那儿吃，我也就去吃了一个，结果导致我起跑之后大哥，我的这个呼吸感觉都是一股蒜味儿。这我想问一下，我还没吃着，那这个糖蒜跟中国那糖蒜一样？有点不一样，我觉得它保留了一些蒜的那个味儿。但是北京的那个糖蒜你知道的，就是其实就跟你吃怎么说甜品似的那种感觉，对吧？它基本上蒜味已经一点都没有了，但是它这个是保留了一点蒜味的。所以我说我起点出去之后往出跑，我就感觉怎么还有点蒜味在嘴里。这个还挺不一样的，我觉得这个就特别有趣，是一个很有特色的东西。然后它在起点那个地方，因为它是沙丘那个景区嘛，它在那个地方还堆了一个鸟取马拉松的那个沙雕，这个词儿听着怎么都这么别扭，就堆了一个那个鸟取马拉松，应该是它的会徽吧，用沙子雕的。什么样？
待会儿我给你看照片。好。然后很多人还在那儿排队合影，就很有意思。它这个比赛其实只有区4000人的规模。没概念。北京马拉松多少？几万人？3万多吧。3万多，那就1/10。可能1/10多一些吧，1/9。大概就是只有4000人的规模。据说这个比赛只有48个外籍人参加。那你是48%啊？就是1%的嘛，1%的外籍。这个确实，我几乎没有看到外国，就是老外的那种面孔。就来参加的，可能这48个外籍保不齐都是亚洲人、韩国人、对大陆的、中国人、台湾的、韩国的，然后香港的，我觉得可能他这些都就这些外籍吧。估计是有可能，挺有意思的。然后但是我替你看见了那个外籍人员，是吗？当然不是。我在那个等你之前退房以后，有一段时间我不是在车站那个喝咖啡嘛，隔壁桌坐了一个一看就是美国人，然后跟一日本的小哥聊天，日本小哥英语还特棒，然后等他们俩走的时候呢，他们的隔壁桌呢是一对母女，那个妈妈和女儿都是金发碧眼的那种的，然后那个男的那老外就跟那女的就聊了2句，我估计呢也是因为觉得日本这种小地方看见欧美人不太容易嘛，就是老乡见老乡聊2句，然后大概那意思呢，那男的问说是你们俩干嘛来了呀？是来参加马拉松的吗？说今天鸟取有马拉松啊，然后那女的说是我怎么不知道这有马拉松？对，因为马拉松不经过鸟取站，所以可能也不是所有人都知道。刚才也说了嘛，你想他要知道，他肯定不在这儿嘛，他肯定在比赛呢。是。刚才也说了嘛，这个比赛会请这个大牌的选手，然后在比赛里边给其他的普通选手们加油应援。我觉得这个很好，这个挺有特色的。有特色的点是在于他在赛前有让这些大牌发表讲话，其实我一个都听不懂，但是很明显是明星，因为他们一说话，就刚一发言，这个人群中就会爆发出一阵欢呼，类似这样子。后来我也说了，我在比赛里面也看到了这些人，就是他们身上印着名字，就都是日本当地的明星是吧？对，然后跑得还很快，可能有的是奥林匹克奥运选手吧。就是在赛道上追逐大家。我觉得这个也挺有意思的。你说区4000人的比赛，它分了8个区，就是8个区什么概念？可能北马都不一定分8个区，可能北马只有 A、B、C、D 区，但是这个小比赛它分了8个区，当然也有这个赛道起点的部分比较狭窄的这个原因，这个也比较有趣。那刚才说到赛道了，那我们就继续讲赛道吧。这个赛道真的是太虐了，是吗？这个你可能看不出来，因为你就在终点嘛，但实际上这个比赛它全程都是在相当于是在四面环抱，就山四面环抱的这种小乡间公路上跑步，然后偶尔会穿过一些城镇，大概是这样子。那总体来讲，它就一直在上上下下，上上下下。从刚出门，就是这个刚一起跑，就是一个非常陡的上坡。嚯家伙啊！所以其实刚一出门，我脑子里就是又下雨，温度又低，又一大坡。哎呀，算了，放弃幻想，也别想在这儿好好努力了，就跑个什么破4的成绩之类的。那跟我一样，就是悬着一颗心，终于死了。对，直接就是第1公里就干到6分配开外了。那你想想，它的坡其实还是挺陡的。我回看它的那个线路图，基本上就是一出来就是一个驼峰，就是2个大爬坡，真的前面就直接给我干懵了。我就说这赛道真厉害。然后我又回想起来，在小红书上偶尔看到的消息说，爬升都在中后段。我心说啊，这都不算啊，那后面岂不是要爬山？其实还是挺忐忑的。但是全程因为大部分它经过市镇人都特别多，就应援特别棒，就好的不行的了。一会儿再说这个，咱们还是先说回这个赛道。这个赛道就是一路都在上上下下、上上下下的爬坡，而且好多是那种你从一个怎么说乡间的公路，然后跑上那种高架桥，你就想想那个坡度有多陡吧，以至于我其实跑那种地方的时候，我脑子里想的是，你别让我爬这坡，你还不如给我几节台阶呢，我直接走上去比在我跑这个坡速度快多了。而且可能也是因为上一周参加了9峰那个比赛，腿好像还没有完全的恢复，因为好久没有上山了。那跑这个坡的时候，我其实腿特别酸，我就根本使不上劲儿。我脑子里就是，我干嘛要来这儿？我是谁？我是不是有病？
真的一直在质疑自己。最崩溃的是离终点还剩5公里的时候，那时候在做算术题，我就想，哎，距离终点还5公里，留给我的时间大概我只要平均配速不要跌出6分半，我应该还是有机会跑进4小时的。我刚想完这个，前面一个大坡，就是一个肉眼可见的很陡的坡就在你面前，而且看不到头。我当时就是啊，怎么回事？怎么办？我还能行吗？就死了的一颗心又悬起来了。对，然后我就开始往上雇佣，结果雇佣了几步就雇佣不动了，对，就雇佣不动了，我就开始走路，一下就配速跌到了8分，刚才还算计说6分半能破4呢，直接想的是这得跑4小时多少，真的特别特别虐。而且好不容易雇佣到终点前2K 了，我当时想，哎，有机会跑一个355左右的这个成绩啊，努一把，结果有一个大上坡，真太崩溃了，全是坡呀，就给好多人都干废了。我看好多人在上坡的地方直接就停了，开始走了，就也不跑了，因为真的跑不上去。我是真的跑不上去。我问一句，他那个坡有多大？有那比如说像，因为我不跑步嘛，就是像立交桥那种上坡或者是什么，我不知道。差不多就是你从平路要开上那个环路的那种坡。你能理解吗？就是匝道的那种。对，那个北京马拉松，他们不是说最后那个林翠桥的那个大坡，比那个坡要陡一些。比那个对，所以你想一想，比那个坡陡，比那个坡长。还长。对，就那种坡是常态，就在这个赛道上。然后剩下就都是比它陡的坡，比它长的坡，真的很崩溃。而且林翠桥那个坡真的不陡就是在我看来不陡。像林翠桥那个坡，我是可以跑上去。就我刚才说那几个坡，我基本都放弃了，我都是基本上要7分配、8分配这种，我都走都走不动的感觉，但是就是咬着牙先上去吧。那其实位置也差不多嘛，你说是还剩5公里是吧？对，林翠桥那我记得好像41公里左右吧？不是，林翠桥那个上坡是35。35那我记错了。30到32之间，具体我也忘了，反正肯定没有这个靠后。就是还是真的很崩溃的。不过这个赛道，我觉得如果按风景打分的话，我觉得还是可以打一个高分的，就是你在低头跑的瞬间，你往边上一看，你就能看见那种山在烟雾缭绕里边的那种仙境的感觉。我觉得挺漂亮的，也是拜天气所赐嘛，因为一直在下雨。我有点心疼神仙们了，看不见太阳。神仙们都住在白云深处是吧？烟雾缭绕的地方。但是真的挺美的。就是在下雨天意境可能更好一点。不过对选手，神仙们是不是特别爱吃蘑菇？所以就是对选手们来说稍微有点残忍，因为全程都是这种下雨天，我觉得是蛮难的。对选手和我都比较残忍。但这个赛道有一点特别好，补给真的特别棒。就是为什么这么说呢？从13公里开始，它就有各种吃的。就不是说常规的水饮料，它还有饭团，然后有梨，有胡萝卜，有小蛋糕，还挺好。对，真的挺好的。我看所有的志愿者都特别好，他们在给你递这个东西的时候，它都是有的时候有盖子嘛，有的时候有伞就不用去给它挡着了。但是如果是有盖子没有伞，那个志愿者就在雨里淋着，然后把那个盖子就是相当于怎么说呢？就是那个盖子提起来，然后把那个饭团放在盖子底下，能让你看见那个饭团，但是底下的饭团又浇不到，你就得过去从他手里接过那个饭团，你就吃，而且是不会被雨浇到的。我觉得真的特别贴心。从服务这个角度来说，在我的认知里，日本确实是独一份的。对，这真的是就是应有尽有，好吃的特别多。我最后应该是倒数第2个补给点的时候，我还拿出手机拍了一段，他们都特别配合，就所有的志愿者都特别配合，一直在跟我的镜头打招呼。真的是有点应援文化嘛，这也算应援文化的一种。对，而且还有这么下着大雨天啊，还有人在那儿敲鼓跳舞。哇，我心说你们可太有劲儿了。还舞那个大旗的，特别大的那大旗，这个真是就跑马拉松看世界文化嘛。那个日本是这种状态，你到欧美的时候，就是零下30度的时候，还有人光着膀子给你加油，对吧？很粗糙，但是很热血。对，然后他的补给还有一特牛逼的东西，他给我提供碳酸饮料，你知道吗？是吗？就是喝起来像芬达或者美年达那样的东西。
实际是力度参吧，不知道是什么，怕你感冒，力度参吧。但是我喝了一杯，我觉得还挺好的。但是后面我就怕呛到，我就没有再喝了，因为那个喝到嘴里面还是有那个气泡感嘛，我就怕呛着。那就是力度参。对，然后它补给还有能量胶，而且很充足，因为我想4000个人，他也不用准备太多的能量胶。我当时是兜里的能量胶都吃光了，我就想要一个备用，结果他直接塞给我2根啊。然后这个能量胶是景村屋的羊羹。哦，羊羹算能量胶是吧？它专门叫 sports 羊羹，就是运动羊羹当然我没吃着，原因是太冷了，那个雨一直在浇我的一侧，然后我的左手就是已经冻僵了。然后右手又不太灵活，所以我想吃那个羊羹，我挤不动。最后回来之后，那羊羹给老纪吃了，好吃吗？好吃。你不是吃了一半吗？我吃了一口啊，忘了都。有点记忆力那个消失了的感觉，味道还不错哈。就是稻香村的那个羊羹的味儿对，不知道它里边加了什么微量元素，但是景村屋的这个羊羹真的是挺不错的一个能量补给。好像国内以前有卖的，现在好像没有了。反正你去稻香村能买着，好吃着呢。羊羹、栗子羹都那味儿。中国替代品。对，然后我觉得他们给的也特别大方，就直接塞给我2根。哦，2根就叫大方，挺大方啊。因为有的时候比赛，我们都很敬爱稻香村。人家比赛有的会提示你说不要拿太多，后面的人可能会没有。但我觉得可能这也就是规模比较小的比赛它的一个好处吧，就是很多的补给都是非常充足的，就不会出现说可能你跑2个多小时、3个小时你吃得到，后面可能跑6个小时的人他就吃不到东西了。那个稻香村出海的这个给你们出一主意，策划去鸟取这边赞助马拉松去，用不了太多，但是能让你打入到日本的这个小城镇。除了官方的这个补给之外，它还有私补。私补也特别好，就是特别不起眼的人可能手里就端了一个东西要塞给你吃。最逗的是我忘了那是几公里了，就是一个感觉前不着村后不着店的一个地方，有2、3个大叔，然后还有几个大姐，应该是开了一辆车，就是一个类似于带斗的那种卡车，小卡车或者是那叫什么车来着，就是皮卡那种车，然后在车下边支了一个桌，桌上有各种吃的，然后有可乐，在那边给大家送。更贴心的是他们还在后边摆了几个垃圾袋、垃圾桶，就是意思你吃完它，你要拿走它的补给，吃完之后你没地儿扔，你可以再往前跑的时候再扔到它的垃圾桶里。我觉得这点真的做到极致了，因为咱们去做私补，你不可能考虑到说他是不是要扔垃圾，他可能随便扔到赛道边就好了，他们连这个都想好了，相当于他们做私补这件事儿还不给官方添麻烦，自己都收拾得干干净净。我觉得这个还是挺佩服的，而且这样的点儿有好几个。我感觉他们这个真的就是这个私补的文化也是搞得很好的，特别棒。就是也有一些跑团在赛道上做私补。一个没吃，但是挺羡慕的。觉得挺不错的。然后刚才不是说了应援嘛，就是有跳舞的，对吧？有舞大旗的敲鼓的。最让我感动的是什么？就是这种下雨天，还有特别多的父母带着可能还不到膝盖高的孩子出来给大家应援。就那小孩一看就还不懂事儿呢，就妈妈拿着他的手在那儿挥，然后挥舞，用小孩的声音在那儿说加油。这个我在塞维利亚好像见过，就是当时你们去跑步的时候，我跟卡哥我们俩旁边好像就是确实有父母带着来，然后就是类似于把小孩举在脑袋上，然后那个把小孩当木偶，拿着那小手在那挥舞那种。对，主要是这个天气我就觉得很感动，还有那种小朋友穿着特别可爱的雨衣，穿着小雨鞋，然后拿着一个应援的小铃铛在路边那儿摇，给大家加油。就真的特别矮，可能真的还不到我的这个腰呢，不到我腰这么高的小孩。你得对那个80后父母有信心。你看过那网上那个段子吗？那下雨，然后那爸爸举着那孩子当雨伞，然后就举到车里边，然后孩子一淋了一路，老爸基本没什么事儿。除了这个爸爸妈妈带孩子的，还有就是老头老太太特别多，而且有坐轮椅的，就我明显感觉这个已经上气不接下气了，还在给大家加油呢。就是一直不停的用各种 fight 就这个词儿我可算是学会了，这一路至少有100个人对我喊fight， 不管是志愿者还是这个普通的民众，都在喊加油。
我觉得这个气氛真的没得说。就你想，只有一个4000人规模的小比赛，反正至少我觉得周边应援的人肯定是比参赛的选手要多。冒着这种多雨的天气，打着伞，穿着冲锋衣或者穿着雨衣，可能在雨里要站好几个小时给大家加油。对。这个挺感动的。其实应援这边我也是能目睹一些啊，因为我在终点，这个是，我可以说所有的马拉松里边几乎不会再让我遇到吧。我能去一个，因为这有很多比赛的终点都会是让你在体育场里边去跑一圈，对不对？对。我第一次见到我能进体育场，我在看台上面能看到这个终点线的那么一个，真的跟奥运会那个终点似的。然后在终点线前有个100米左右吧。有很多的学生啊什么的去应援，然后有的我看我这照片啊，有的这个一组人他穿着那个红色和蓝色的那个裙子，然后上身他们可能因为太冷了都开始穿自己的小棉服了，但是里边应该也是传统服饰吧，然后手里拿着一个木头的那个，就是离远了看特别像快板，但是呢你仔细一看它有点像咱们春节晚会的时候用那个绿的粉的那塑料的小巴掌，就那一甩巴拉巴拉的给你鼓掌那个。对，这是一组。然后第二组是像你说的，他们这旁边有一个小女孩，也是穿着一个特别那个传统服饰的那种类似于和服吧，然后呢那个拿着一小雨伞，那脑袋上系着一个那个发带给大家加油。然后还有一组是一个叫鸟取西高，这是应该是一个高中，对对对，他们设计的那个衣服，男生女生，我感觉那个男生那还挺帅气的，就是白底儿啊，然后红色的那种日本的类似于扇子的那种图样，然后上面拿黑字写着那个鸟取西高那几个字儿，看着还挺漂亮的。对，他这个最终跑进的终点是叫可口可乐体育场，Coca-Cola Sports Stadium 好像是，就是我看这个英文好像是这么写的。就是我觉得跑进体育场是一个马拉松收尾的最崇高的荣誉。因为奥运会最终也都是跑到体育场里面嘛，大部分跑到体育场然后冲线。然后它终点就是一个朴实无华的气冲的一个半圆形的拱门，对，写着 finish。就这个比赛其实你就说它的所有的这个装饰都非常的，或者说所有的物料都非常的简单，包括它的公里牌，它的公里牌大概就是比一个巴掌稍微大一点，应该2个巴掌这么大的一个小牌，然后上面写着多少多少公里。然后它的这个起点连门都没有，我甚至都没有看到起点2个字儿。我怎么判断我到了起点呢？就我怎么过了起点呢？是它有一个计时毯，我到了计时毯，咵摁的表，我才知道我这已经到起点了呀，就这样，就真的就是特别朴实无华，特别简单，就没有那么豪华。不过想想4000人比赛，可能也不至于说搞那么隆重吧，甚至说我真的连计时器我都没有看到，我感觉就是计时器应该是一个标配，就是我说的计时器就是比如说大家过10公里、20公里，它一般就是计时毯旁边可能给你摆一个那种黄色的，然后上面显示已经过了多少多少小时的。我只在终点看到了，其他所有的计时点我一个都没看到，就真的特别简陋，你都得靠自己看表，大概知道说你到这儿是用了多长时间。这是我真的没有想到的。然后另外过终点，这就说到终点的部分了嘛，我觉得终点也是让我很感动的一个点。第一个是我觉得它设计动线特别合理，你过了这个终点的拱门之后，你基本上就是走个20-30米就到了领东西的地方，然后第一件事就给你披浴巾。知道你们冷。对，而且我觉得日本比赛他发的这个浴巾质量都特别好，纯棉的吸水，真的是，我觉得我每次来日本参加比赛，就是都有一个执念，就是一定要拿到他的完赛浴巾，真的是挺好的。它的也特别简单，就是一个白色的浴巾，然后上面就是写着鸟取马拉松金色的字儿，写了一个 finisher 就没了，很简单。但是很实用，很好看。对，就是简约大方吧。然后看上去像皇马某年的科长队服。对，底下可能还有一些那个波纹，就是海跟沙丘嘛。然后呢，下一步就是给你发吃的，给你发水，然后发一个小袋子，里面装着吃的，就是里边有什么糖酸，有那个小点心，2-3个小点心，然后还有就是你赛后可能可以去领的一些东西，但是我忽略到了可以领的那东西，实际上你可以还去领什么
和牛跟大虾之类的。我错过了，又损失1000万日元。然后还给你发奖牌，他的奖牌也很好，他的奖牌是一个沙雕的。那个我见着了，那个从背面看，因为它是沙子，然后粘起来那种，就一个麻麻的面的一个圆饼嘛，我还以为是一饼干呢。回去给啃了。然后发完这些东西之后，下一步你就直接出了这个体育场，到了体育场的外沿，你就可以去拿你的参赛包，应该是你的存包。因为我其实知道我往哪儿走，结果这时候就迎面过来一个志愿者，就看我就象征性的问了一下，我说我8号车在哪边，然后他直接就叫了旁边的一个上面写着 English Speaking Volunteer 的大哥给叫过来，然后大哥就过来跟我说8号车是吧？我带你去。他说有点远哦，他就带着我走到了8号车，然后一路还问我说哪里来的呀？感觉比赛怎么样啊？然后这么冷的天气辛苦啦，就一直在问候我，我就觉得特别温暖。然后领完我这个包之后，我接下来就想去更衣室换衣服嘛。然后那个 English Speaking Volunteer 那大哥就过来跟我说女子更衣室很远哦，你辛苦多走一会儿。我说这都行，我以为得有多远呢？其实也没有走太远，可能就是跟我领这个存包的地方有个300米吧，300-400米的这个距离。这最让我惊奇的地方就来了，你知道吗？我走到往女子更衣室拐的那个地方，那边站了几个志愿者撑着伞，我当时以为他们要给我指去哪儿换衣服，结果他直接撑着伞给我送到女子更衣室去。就这个服务让我想起了武汉马拉松。就是我记得2023年，当时我们去武汉马拉松的时候，23年还是24年？23年去武汉马拉松的时候，就在终点看嘛，就是所有人过了终点之后，是有一个志愿者过去问他说你的参赛号码是多少？你在哪个地方取衣服？我带你去。就是我带你去领这个存包，但这个他直接撑着伞给我送到这个更衣室，我真的是没有想到的，就这服务太好了。然后我在更衣室换完衣服之后就去找老纪了，但是在找老纪的过程中，我又干了一件事儿，就是这个比赛他给你打印记录证，就是给你一个纸质的完赛证书，就这么古老，但这么有仪式感的东西，就在这么一个这么小的比赛上，它实现了。我们叫奖状。对，真的就是给你发一个奖状。我说实话，我收到这张纸的时候，我甚至比收到那个奖牌我还开心。就是我觉得它是一个更有仪式感的东西，而且是我以前没有收到过的一个东西。上一次拿到这个是我们在梵蒂冈花3欧元买的嘛？这里解释一下，那3欧元是花了3欧元在罗马买了一个喜年来罗马朝圣过的，梵蒂冈老罗马梵蒂冈朝圣过的那么一个证书啊。注释一下，就真的这个记录证是让你有一种很复古的感觉。对，领完这个下一步就吃吃喝喝了嘛。他比赛结束之后，他其实还给大家有一个吃喝的机会，他也不看你号码布，其实就算你不是参赛者，你过去领也能吃，就有什么人家都凭自觉，对，大家都凭自觉。我就很自觉的没有领，虽然我冻得跟孙子似的，也没人给我撑伞。但是我吃我领的那份给你吃了呀。你不是不爱吃吗？没有啊，你说不爱吃杂碎汤味儿，那怎么了？那我不是送给你吃了吗？那不是心疼你吗？怕你冷吗？然后可以吃这个红豆小圆子汤，然后还有味增汤，其实应该还有别的东西。但是其实确实我不建议那个没有跑的人去吃，因为佳宁给我尝了一口，我觉得比那个平常的红豆汤要甜得多，我估计是给你们特地补糖的，补一点这种能量这种。对，我觉得这个错过了刚才说的还能领的和牛和大虾，我有点遗憾，损失有点大。但是因为实在天气太差了，就是想赶紧，也懒得找了，对，也懒得找了，后边还有车的问题，对，后面因为还有行程，所以就没有在那边做过多的逗留，简单吃了一点，就乘坐组委会安排的大巴又给我们摆渡回了鸟取站。我觉得这点真的挺好的，而且他甚至没有问我的参赛号码，就是问我们去哪儿，然后就上大巴给大家送回去了。就是也是全凭自觉吧，但是确实家属可以上这个。可以上，因为我看里边有好多那个好多家属，对。对，我觉得这个赛事服务还是挺贴心的。我觉得这样其实也是对的，不然的话怎么着你也不能说是让家属自己走，然后让人家对让参赛者。当然他有一个前提就是确实像你说的，你参赛人数不能多，人家能承受得了，那承受不了也没办法。
对，这就是让我觉得这种小型赛事比较好的地方。首先几乎不会出现所谓的补给缺乏的这种事儿，另外也不会出现秩序上的混乱，感觉每个人都可以被服务到，就是没有挤兑嘛。对，没有挤兑。所以其实我对这个赛事总体来讲，我评价挺高的，我挺喜欢这种小而美的赛事的。除了比完赛结束之后，一看自己的数据，发现这个赛道42公里的路爬升接近300，有点崩溃之外，别的倒是没什么。其实我当时跑在路上的时候，我有在想，我说是不是这个爬升得超过200了？爬升是不是得150、200了？结果没想到回来一看，快300了都不是。这个，你忽然说这个，我也想起那张证上，那张证上，我觉得给佳宁的定义非常的好，叫一般女子。我非常喜欢这个，就佳宁老觉得自己女超人似的，人家跟女子第9名是吧？还是什么事？不是那什么来着？女子36，我也忘了。不是，她是我这个年龄组的女子第9，对吧？她是说到这儿，咱就得说日本真的不卷，就是一点都不卷。我这赛道上是没看见几个女的，而且就从最终的成绩的结果来看，我名次还蛮高的，一般女子36名呢，那也是一般女子。但是它其实是分的，它分一般女子和在日本陆上竞技部注册过的女子，就当然我也可以去日本陆上竞技部注册都行，所以它是分了2个组别，也就是说我没有想象的那么厉害啊，就是也不是叫想象的，就是也没有那个纸上写的那么厉害。以后当佳宁要跟我这儿伪装超人的时候，我就用人家这定性，一般女子，就特别一般。但是真的不卷，就是没有那种，至少在我这个区间范围内一直都是有人的状态，而不是说断层的状态，全程都是有人。全程都是有人。说到这儿，我还想说一点是什么呢？就是我发现他们真的在某些方面还是有一些灵活跟变通的，因为这个比赛人数不是特别多，那其实到了赛道可能过了10公里以后，人就在这个赛道上会比较分散了，那它交通就基本上是一个动态管控的情况，也就是说当这时候拉开了很大的空隙的时候，它就会让车辆通过，然后等人多的时候，它就在车辆进行。我觉得这个挺好的。这个一般应该是小城市它都有这种，我不能说都有啊，但是它都会有这种灵活度。对，那个塞维利亚马拉松也是，我们在给你们俩加油的时候，那个地方它也是有一个十字路口，就在那个塞维利亚大教堂的底下，那个十字路口就是有没有人都有人横穿马路，不是人啊，车是车啊，车呢？所以我其实说的是车，就这个首先在我参加过的比赛里边是不存在的。封路就是绝对的交通封锁，不会有人让你过去的。像比如说有一些变通的大比赛，它可能会做一些移动岛，是允许行人通过的，但是让车通过，我只见过2次，都是在日本。第一次是今年1月份我们在箱根驿传看10区最后那段的时候，在大手町附近，它就是让队伍通过之后，交通立马放开了大概1分多钟，下一个队伍马上要来了，他再把交通封锁，然后继续让人过去，让这个选手过去，然后如果这2个选手之间差距还比较大，他立刻再把封锁打开，让车过去。那我这人肉红绿灯。对，就是把这个对交通的影响可以说降到了最小。这次我依然看到了，这是我见到的第2次，就是所有的路口都有志愿者在那边去协调交通。我觉得这点真的很好，我觉得小型的比赛完全是可以借鉴的。这样的话不影响当地人的几乎可以说对当地人出行是影响微乎其微的。那也会减少居民们的抱怨，也会让大家对这个赛事有更多的心思去应援，去支持，对吧？就是那叫什么，场上场下都比较享受。对，我觉得这样的是一个很好的配合嘛。当然我们不是主办方，我们只能是说一说，我们的所见所闻嘛。然后除了这个之外，我还想说的是，它的赛道真的很干净。我全程只在一个没有垃圾桶的地方看到地上有1个能量胶皮。其他所有地方我真的是任何垃圾都没有见到。但是这个事儿在我参加的其他比赛，不管是国内的还是国外的，几乎是不太可能的。或者说大型赛事是不可能的。所以这也是我觉得一个赛事如果它小而美，会让你感觉到很舒适的一个地方。对，真的很干净，很舒爽，你心情很好。而且就是大家在赛道上都非常的自觉，就手里有能量胶皮什么的，优先的都是扔到补给站的垃圾桶里。我觉得这个跟没有欧美人有关系。我觉得欧美人在这方面确实挺自我的，他们认为我跑步就是
怎么说，就是我是选手嘛，就剩下的活都你们帮我干了就完了。也有可能吧。当然我在国内我也会这样干，我其实不会，说实话，我不会，我基本上能量胶皮我永远都是到补给站再扔，我都是卷在手里，或者说塞到我自己的衣服里，基本上是这样的。而且我不是买了一个就是昨天晚上比赛头一天晚上我买了一个一次性雨衣嘛，就是为了在杰克叔的建议下，为了应对第二天的这个雨的天气，我当时没想着说它会变成一次性的。我是打算比如说如果雨小一点我就把它放到我的存包里边存掉，结果没想到这个雨真的太大了，我不得已我就把它穿上了赛道，最后在5公里的时候我是把我的雨衣脱掉，然后卷吧塞给了志愿者，因为我也不好意思在赛道上扔呀，而且雨衣这个东西我塞给志愿者，其实塞给他可能以后还能用，我要是扔到垃圾桶那他就totally没有用了嘛，所以我觉得也还挺好的这点。这也是人少的好处呀，因为你人少，志愿者就那么几个，你完全可以塞给他。但如果人多，你可能想塞给他的人太多了，他最终也全都是进垃圾桶的这么一个结果。这个比赛还有一点很有意思，是他没有配速员。哦，没兔子。对，没有兔子，我全程一个配速员都没有看到。兔子在神社里，在白兔神社啊，对，一个配速员都没有，就是你想怎么跑，你完全靠自己。我曾经一度跟着一些人组成了一个小小的方阵，然后大家基本上就是一个配速在前进，但这个基本上维持不了3-5公里就没有了，3-5分钟还没有3-5公里，3-5分钟就没有，大家就分崩离析了，就是一整个自己跑自己的。其实我觉得也挺好的呀，就全靠你自己去控制嘛。有没有兔子都是一样跑。这点上还有一点点那种小纯粹在那儿。就是我的个人的体感吧。还有一点。我觉得跟国内的比赛，或者说跟其他的比赛，大的比赛，不管是国内还是欧美的，有一点不同，就是几乎我在赛道上没有看到任何一个人掏出手机拍照片、拍视频，只有我拍了。其实搞得我都有点不太好意思拿出手机去拍这些内容。因为大家都非常认真的在跑步，真的是非常认真，就是几乎没有那种娱乐型跑者，至少在我周围我没有看到娱乐型跑者，也许在后面可能4个小时往后也许会有，但是在4个小时以内我就没有看到任何一个人是那种很松弛的状态。或者说这种松弛是另外一种感觉。就是大家的松弛是表现在我不需要去记录这些东西，我只要享受这个比赛，专注的去跑步就行了。这点让我也挺震撼的。这基本上就是关于比赛的一切了吧。我好像想讲的能讲的也就这些了。那关于比赛，希望这些内容对大家有一些帮助吧。那接下来我再讲2句装备。其实就是一个小小的见闻吧。我发现其实在日本的这种小比赛里边，亚瑟士真的还是占了大多数的。就几乎我能看见的大部分人穿的几乎都是亚瑟士，然后可能第2个占有率是 Nike， 也不太少。还有一点特别有意思的是，比如说你现在国内比赛，你基本上就是看见大家清一色的都是碳板跑鞋，不管你跑几个小时，4个小时也好，5个小时也好，3个小时也好，甚至是6个小时也好，都有人穿碳板鞋，而且大概率大家来参加比赛的时候，脚上蹬的那双鞋都是新款，不管是什么国产品牌还是什么海外品牌、国际品牌，都可能是新款，或者说就是接近最新款的这种那个碳板跑鞋。但是在日本。或者说在鸟取马拉松，就是在鸟取马拉松，我就没看到几个人穿碳板。我甚至看到了大部分人穿的都是就我们认为的训练鞋，或者是一些很古早的跑鞋。我甚至看到了一双2019年出的 Next Percent， 就是初代的 Next Percent Nike 的鞋。这个名字我还挺熟的。因为我也有嘛。所以就感觉蛮震惊的。还有人穿什么Nike 的 Tempo。我跟你说，这也是不卷的一个，你非得卷它干嘛？从我们这种纯业余的角度来看，对吧？我是这么，因为像我踢球也是嘛，我就从来就是那双300块钱，我超过500的那球鞋，我买着都心疼。是你都买超过500的球衣？好，这个话题打住。而且赛道上基本上是看不到什么品牌战队的。这是在国内非常普遍的一个现象，就是你去参加任何比赛，哪怕是一个级别不是那么高的比赛，你都能看到可能有一伙人
他穿的是一样的鞋子，一样的衣服，但是在这个比赛里我真的一个都没有看到。我可能甚至连跑团的衣服我都没怎么看到。然后说一下在这种极端天气下我自己是穿了什么吧。我其实穿了一条偏长偏厚的短裤，是 Lululemon 的 Wonder Train 系列，因为它带兜嘛，我可以把手机放在我的后腰的兜，然后两侧可以装一点点能量胶和其他的东西，我觉得还 OK。然后上衣我穿了一个 Lululemon 的短袖，外面套了一件2普维度的皮肤风衣，然后外面又套了一件雨衣。雨衣我在5公里的时候给了志愿者，后面就全靠皮肤风衣给我顶着。我发现在这种天气里，你穿一个超薄并且透气性还不错的皮肤风衣，真的是一个非常好的选择。我全程都没有，首先我没有太感觉到说衣服粘在身上的那种不适感，因为它很轻很薄，所以它在你身上的那个感觉几乎为零。再一个因为它透气嘛，所以它也不会呼在你身上感觉特别捂。我觉得这是我做的一个比较正确的选择。这我从外行觉得也挺关键的，因为我看到终点的时候确实还真有人就是穿着那个透明的那色儿的那个雨衣，就是冲线嘛，而且很多很多，我估计就都是我想象着应该是穿一会儿脱一会儿，穿一会儿脱一会儿。那倒没有，基本上就会穿全程，但这样很捂。对，就我觉得体感上会比较不适。但是我觉得就是因为你路上会产生一些热量嘛，那你也没有必要非得全程穿那个雨衣。但是日本人我觉得他可能普遍是属于那种我要穿多一点的那种思想，那种思路。就大部分人真的都穿的很多，就是长裤或者是短裤加腿套，或者是压缩长裤外边再套短裤，然后长袖外面再套短袖的。我这一路我见了无数。就是大家好像在穿这件事上就更偏极繁主义而不是极简主义。穿的多的居多，而且大部分人都会套着雨衣跑全程。不套雨衣跑全程的人还是相对比较少数。还有人就是里边套一个雨衣，雨衣外面再套一件皮肤风衣。嚯家伙！我就说这得多捂。当然咱因为跟人家沟通不了，也没有办法给人提这个建议。但我赛道上对我赛道上本来想提醒一个人，我说你的鞋带开了，我想说 your shoelace loose， 然后结果那哥们儿我拍了他一下，我刚说 your shoelace， 他直接就跑到旁边去了，以为他挡了我的道，然后就开始往前跑。我当时就想，这个不能交流这件事儿实在是非常的难受。行，那我觉得也差不多了，跟大家分享的基本上想说的也都聊差不多了。总之这个比赛我还是挺喜欢的。我觉得可能以后我也会更多的去参加这种小而美的赛事，但是可能就不带老纪了，因为这个人实在是太愚神了。行，那你还有什么要补充的吗？我好像没有了，就是我期待着有一次我能看见晴天而且暖和的日本了。我不想在3月份再来这个地方了。对，我突然想到一点，我发了小红书发了一场比赛，然后有朋友评论说，他说函馆马拉松可能是日本第一虐，我突然有一点点想体验。你去吧，你去吧。我翻了一下，确实函馆马拉松爬升也挺多的，但是如果单看这个地形图的话，我觉得它可能还真的不一定有鸟取这个比赛爬升多。好，就先评价到这儿，等我如果有机会去跑函馆马拉松的时候再跟大家分享吧。能告诉函馆马拉松是几月吗？6月。那地儿那么冷吗？在北海道。好的，行，那我们这期节目就到这里啦，感谢大家的收听，我们下期节目再见，也谢谢老纪当了一回捧哏。好，拜拜。拜拜。